我们要介绍一个特别的东西。哇！3、2、1，噔！那你特别古早味蛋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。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。这是什么心态包？重新好了，大家回忆一下。我可以跟你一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可酒精。我觉得没打到我的脸。他今天非常懒洋洋的，对，跟这蛋糕一样。端。我不知道他懒不懒。你知道，其实我很喜欢古早味蛋糕，因为我觉得可以，就是我知道，你喜欢拜神明的蛋糕啊？对，拜蛋糕。好，今天其实这个东西真的很特别。你知道特别在哪里吗？它是红到韩国的蛋糕。哇，这个是红到南韩的蛋糕，你知道吗？哇，而且你知道吗？它就是在南韩开分店，因为台湾是第一家店嘛，然后在南韩开分店以后，然后韩国人就吃了以后发现，哇，美味しいね，美味しい，反正就是他们的语言说很好吃。总而言之，就是这个蛋糕在韩国非常的有名，所以韩国人来台湾以后还要在台湾买。我今天在淡水老街看到这蛋糕，你知道排长长的队伍，真的超长，我排了30分钟，然后真的有8成的人都是韩国人。就是其实我有一个疑问，就是他们在韩国买得到，为什么还要来台湾买？我想说韩国已经有分店，为什么他们来台湾还要买这个？因为比较便宜呀。哦，是比较便宜啦。可是他们搭飞机来也不便宜，因为有一种道地的味道。所以我就要吃看。其实古早味蛋糕我们也算是台湾人很常吃到了，它有那么特别啊，特别到今天我真的排了半个小时队，我以为我在排什么日系甜点，但是其实我一直很喜欢台湾的甜点，例如鸡蛋糕、古早味蛋糕，因为你不觉得这样那么大，80块那么大，你到85度 C 或某一些咖啡店、星巴克之类的，它小小的蛋糕这样三角形就要130，对，就要125以上，或者是淀粉，超贵。然后这个那么大一颗可以吃得很饱，然后只要80块，就是那种加超霸。好，那这是原味，因为我本身就爱原味，还有这非常适合老人家吃。因为这个牙齿比较吃力。又来喽。然后另外一个这个是他们的黄金起司，那这就是我看到这里有起司爆浆，我在看它做出来的过程真的很疗愈，真的，真的很疗愈。比年轮蛋糕疗愈吗？我觉得很疗愈，我很喜欢它那个切开那种，因为有时候我们在网络上，像 FB 我常看到一些日本的甜点，然后被刀子切开，然后奶油喷出来，然后大家就哇，好想吃。你都在看这个？我都会看这个，对，所以我半夜很容易饿。可是像其实台湾这些，虽然它没有东西喷出来，但是我真的觉得很疗愈，因为它很胖。好，那你要先吃原味的还是cheese口味？你要先吃cheese。好，有没有对焦啊？你的头到我后面就对焦了。好，2层cheese哦。来，可以了，你可以出来了。觉得没有爆浆啊。这没有爆浆啊，它已经冷掉啦。可是如果是它刚刚烤好，因为它现场排嘛，你刚拿到那个修烫糖的时候，我觉得应该是有点溶浆的口感。我觉得好吃这个那么大个，就是这是因为我切一半。如果它那么大一个的话，现在只要100块，100块那么大一个，然后还有那么多起司，你知道外面现在起司很贵，它这样起司其实还蛮多的，有2层而且我觉得它很厚，我用力压了，它还那么厚，它不是空的，它这样压下去，它还是很实，所以我觉得它的奶香味，它的那个就是蛋糕本身的蛋香奶香，我觉得非常的足够，真的然后不会因为说它很紧，就是很扎实，就口感太紧，它还是有它一定的松度，我觉得不错，而且这其实是凉掉，我觉得刚烤好热热的一定也很棒。那我们可以试试看原味的，我觉得这样很疗愈，我们来切下去的一瞬间，有吗？哇！被我切好丑哦！你哪有切？你只有挖它。不一样。这个口感比较扎实，这个又更松软了。我不是说cheese这个地方，我是说它蛋糕这里cheese归cheese，可是它蛋糕的口感其实是比较扎实，然后这个是又更松的。有没有？对啊，有没有？有。我再吃一次。
日系这种蛋糕很容易一口接一口，一下子就没了，跟挖冰淇淋一样。那个跟挖鼻屎一样。你好脏！我觉得这个又再更松一点。可是这样吃下来，我反而更喜欢起司的。你呢？起司吧。比较特别。我觉得真的，假如你真的要吃的话，起司好了。我觉得起司特别，反而这馅口蛋糕就是比较像外面，外面的很多地方都卖，香香的味道都差不多。然后这个是在淡水老街上，因为他们那里有2个原味，一个是缘分的缘，一个水部的缘。韩国人在排的是这个水部的缘，那就给大家作为参考咯。好了，那我们影片就到这边啦。希望喜欢这支影片，喜欢请记得按下我喜欢，也可以留言告诉我，你是不是跟可可一样有一副老牙齿，喜欢吃软软的东西呢？不是，很好吃，你不觉得吗？而且我觉得 CP 值很高，因为真的很便宜，那么大个100块。那你可以到我的粉丝专页帮我按个赞，如果有更多新资讯、新消息，也可以分享给大家。那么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